生殖柴油所使用的原料大多来自于粮食作物，好比说大豆、小麦、玉米、油菜还有甘蔗等等。加满一辆车的生殖柴油所需要的作物足够让一个人吃上一整年，从粮食的观点来看，这相当的奢侈。 OECD 经济合作暨发展组织警告，越多的粮食被倒进油箱，那就表示有越多的开发中国家人口必须要忍受饥饿。光是2007年，在一年的时间之内，国际小麦的价格就整整上涨了一倍。